前段时间，口红一哥李佳琦被曝花1.3亿在上海买了一套豪宅。虽然小助理呢及时出来辟谣，但蹭明星热度一直都是豪宅刷存在感的一种方式。就拿李佳琦被传的这套豪宅来说，云锦东方的复式公寓，位于徐汇龙华板块，距离黄浦江直线距离呢不到900米，位置还可以，但在滨江豪宅里算不上是顶豪。那上海金字塔塔尖上的豪宅主要都在哪些区域呢？第一，陆家嘴滨江，这里有全国首个国家级金融开发区，不少外资银行的总部，是公认的新兴富人区。走着就能到东方明珠等地标，绵软的江风拂过微醺的夜色，吸引了大批对上海滩外景有执念的精英阶层。大量实力开发商进驻，有汤臣一品、中粮海景1号、新鸿基凯旋门等标杆项目。第二，黄埔新天地。与陆家嘴一江之隔，是上海真正的中心腹地，周边有很多老洋房，寸土寸金，如同北京四合院扎堆的2环内。无数喜欢老上海文化的大佬明星争相买房，房价居高不下。比较有名的项目有翠湖天地、复兴龙域、华侨城苏河湾。第三，浦东东郊。聚集了东郊宾馆和周边一大批顶级别墅，在2018年上海豪宅成交均价排行榜 TOP 20中占4席。华州君庭呢以30.7万一平拿了第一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东郊1号、合生东郊、东郊花园等名气项目。作为一级别墅扎堆的龙头老大，非常受金融新贵们的青睐。第四，长宁西郊，从30年代起就是4大家族和资本家的别墅后花园，如今是市中心限高15米的绝版富人区。不少富豪呢看中了这里的龙脉风水，一个西郊宾馆就够吹一辈子了。有谭宫、名苑别墅、夏都花园、古北1号。第五，佘山，是上海为数不多的一个拥有自然景观的住宅区。先有紫园开启了佘山时代，后有月湖山庄、世贸佘山庄园、佘山高尔夫等项目吸金，依山傍水的样子像极了洛杉矶的比弗利山庄、香港的浅水湾。想要避开市中心的纷乱，追求高贵和私密性的富豪们都会在这儿买房度假。这些年，上海的豪宅区域呢一直在扩大。从最初的商品房更新到现在的1级大平层、复式和别墅。1999年，上海诞生了最早的精装修公寓——仁恒滨江园，均价呢达到近1万一平，但户型装修参考的是新加坡工薪阶层住的祖屋。随着资本不断涌入上海楼市，2001年温州看房团在上海砸了5000万买房。这年出现了第一个真正意义上的豪宅——陆家嘴世贸滨江花园，开盘就是1.5万一平。到了2003年，佘山紫园8号别墅卖了1.3亿，成为国内首个亿元级别墅。之后，大名鼎鼎的谭宫、西郊庄园、9间堂相继开盘。虽然在2005年上海楼市不断调控价格，但汤臣一品还是带着11万一平的均价登顶，击败了华府天地的5.8万一平。一夜之间，上海豪宅均价翻了近1倍。2012年面世的中粮海景1号成为上海首个成交单价超20万一平的新房。2015年被称为豪宅元年，绿城黄浦湾推出中国最贵楼王，开盘报价达38万一平，秒杀北上广深1线城市的大多数豪宅。在之后呢，40万一平的老洋房又刷新了纪录。到2018年，上海单价10万一平以上的豪宅成交超2000套，是全国其他城市之和的近2倍。总价3000万加的豪宅成交量呢，也占到全国近1半，妥妥的领跑。目前，上海已经成为全球最大的豪宅市场。不过，每个豪宅片区的富豪人群呢，也有不一样的气质。你想买在哪儿？想和哪些大佬做邻居？来找我聊聊吧。